到咱家了，老小带光柱来了。我说这一大早上，我这眼皮子蹦蹦直跳呢，有事儿啊。我倒要看一看，是山里的熊货，还是这河岔子里边的水货。把人给我带上来。好嘞，告诉你消停点啊！放开我，你快点吧。走，放开我。哎，大金豹回来了，哎，拿住他，逮住了，快走，走，这，放开我，老实点，老实点。是谁来了？啊！大当家的，抓住一个。他说是来挂柱的。他有什么本事，敢上山挂柱啊？啊！把绳子给解开。大当家的，不行啊！这小子像头驴似的，把他解开了，又蹬又踹的。恐怕咱这帮兄弟收拾不了他呀！哼，老子是驯马出身，什么样的烈马我没见过啊！别说是头驴啊，就是头骡子，老子也能把他制服。把他解开说话。坐地炮，把他解开。兄弟，你是哪个柳子跑出来的？把你的大号报上来。兄弟，我行不更名，坐不改姓，江湖上人称双龙，吃过溜达，柳子散了，独来独往，我自己当自己的家。有种！兄弟，来口这个，这个可给劲呢。谢了，兄弟，我没有那个口福。那你为啥上山？混口饭吃，上山容易下山难，你不怕崩牙？天大地大没有义大，就怕失心，话多伤神，胆小丢命。好一个胆小丢命！兄弟，你是玩枪啊还是玩马？把你的本事都亮出来，让山上的弟兄们也开开眼。大当家，踩出来的是道，下出来的是尿。生死由命，富贵在天，想怎么帅，你就下策吧。好小子，有种！铁仙渣，在。大老爷，你跟这个弟兄比划比划。好。大当家的，那我就献丑了。兄弟，江湖人称我铁拳章，今日有失手之处，得罪了。
兄弟，我看出来了，你的身手不错。要不这样吧，咱俩比一比，咱俩比枪法，看谁出枪快。你别说，我仗着人多欺负你，啊！咱们比三次，比谁的枪法准。不过，还有一样，山里的规矩不能丢。要是你输了，就把酒盅放在你脑袋上，这叫炮打莲花。要是你脑瓜子被打碎了，那就是你小子命薄。你要是胆小，没这个胆量，那你可就现在下山。大哥，我不为难你。大当家的，我想试试。好。兄弟，我跟你说句实话，在你上山以前，我抽了两口大烟。现在这清气还没有上升，浊气还没有下降。万一我这手要是一哆嗦，明年的今天可就是你的忌日，你可想好了？大丈夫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好，
备酒备身。大哥，我刚炒的瓜子给你补补脑。啊，老板娘来了。哎呀，哎呦，谢谢啊。大妹来了，你坐。大哥，你行啊，两个大老爷们儿的，这房间收拾的还挺利落哈。那精工细活吧，这表心啊，最怕落灰尘。大妹子，你今天蹦啊？忙，可忙了，手忙脚忙，可这眼不忙。大哥，有时间你也让高阳教我点小鬼那些鸟语呗。我也帮他们点子儿。行，没问题。哎，高阳啊，嗯，我那镊子哪儿去了？镊子？嗯，我没看着啊。県兵隊の小野です。時計を直してください。好，我看看。哟，长官，那你先坐吧。何だと？啊，どうぞって。哟，这混蛋不懂中国话呀？老板娘，他就是不懂中国话，你也少说两句，万一他能听出个一句半句的。他犊子的，他就是能听出来啊，老娘也想骂他。哎，犊子，你说你长得咋那么磕碜呢？咋就没一炮把你轰死呢？难得通。啊，かっこいいと言ったぞ。褒めてるよ。よし。褒めてるよ。大妹子，你少说两句吧。高阳啊，哎，你跟他说，这表弦折了，要想修好，最少得两个小时。あの、時計のゼンマイが切れたらしい。直すなら2時間ぐらいかかる。ああ、ひまね、今日こそ直してくれ。6時前に届くれ。啊，师傅，他说他忙，六点之前要来取。嗯，好好好，一定办到，一定办到。啊，問題ない。哟，犊子，再见。嗯，さようなら。什么なら？再见。お気をつけ。紧张啥呀？怎么着？做了好事儿不敢承认呢？我可是开饭馆的，我们平时还没说吃大米饭呢。哼，大妹子，我做什么好事了？就别瞒我了，大哥，我就敬重你这样的大老爷们儿，可我咋就没看出来呢？你咋有那么大的本事呢？大妹子，有些话可不能乱说啊。这要是鬼子听见了，那是要掉脑袋的。你怎么瞎说话呀？你说你吓我一脑袋冷汗。你出啥冷汗呢？不就是一个小美人吗？你看你越说越不着边了，啥小美人呢？大哥，你拿大妹子当外人呢？你说我啥不知道啊？咱们都是中国人，可这小鬼子在这嘚瑟，我这心里能舒服？那有些事儿也不能瞎安呐，安错了是要出大事儿的。大哥，你也别遮遮掩掩的了。那我问你，这碗饭给谁吃的？我呗，我饿了，我想吃。那你吃，我看着你吃。Mm-hmm.
说大妹子，你这盯着我，我能吃下去吗？我咋的呀？你嫌大妹子长得磕碜呢，还让你吃不下去饭了？我呀，我是看你长得俊，你盯着我，我就慌神儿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我也不难为你了。我要是在这儿待一会儿啊，你非把自己噎死不可。我也回去修修心，养养身子。大哥，以后你们要再想吃大米饭，我帮你整。嗯嗯，行行。啊，我走了。哎，大妹子，你慢走啊。老板娘，你慢走啊。孩子，饿了吧？刚才呀，来个小鬼子，脱不开身。来，快吃饭吧，啊！快吃饭吧，啊！大叔，你把我藏在这儿，实在是太危险了。我还是走吧。哎，傻孩子，外面就是小鬼子，你往哪儿走啊？来，快吃饭。听话，大叔，你对我的大恩大德，我这辈子都报不完呢。大叔，哎呀，孩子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你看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啊，你头上的伤还没好呢。快吃饭，快吃饭。大叔，你呀。就别乱想了，家里一个亲人也没有了。这样吧，以后啊，你就把这儿当成你的家，啊！大叔，吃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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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这样躲藏下去也不行啊，不是个事儿啊。这可不是久留之地。这样，以后你伤好了以后啊，我把你送出去。送我出去？嗯，把你送到医院。去医院？我不去，我已经没有家了，这就是我的家呀，大叔。孩子呀，不是大叔不想留你。鬼子已经盯上这儿了，你在这儿是很危险的。快吃饭吧。嗯。来，等你以后啊，到了医院呢，就会安全的，啊，对你还有好处。吃吧，吃吧。我跟你说句实在的吧，
宝胜，我在江湖上也走了这么多年了，看到你今天的身手，那还是我头一次。大当家的过奖了。大当家的，大当家的枪法果然厉害，真是弹无虚发呀！记住，打枪一定要手眼身法一条线，气定神通，稳如山呐！我跟你说，能人背后有能人，知道不？你要是想枪法准，必须精通十步装枪法，两腿天弹术。谢大哥教诲，兄弟，来，你再给大哥亮几手。大哥，那兄弟就献丑了，请。兄弟，啊，油梭子发白还是欠练呢。大哥说的是啊，你可要记住，这打起仗来，就差那么一丁点儿都不行，就那么一点儿就会要你的命，你知道不？是。我说铁英啊，在。你把这熊肉和路边啥的，你多砸一点啊！这些老爷们儿可不能亏了肾呢，知道不？掌柜的，你放心吧。大当家的，大当家的，大当家的，山河屯那边有一家富户做寿。哎呀，讲究，咱们是不是踢了他？盘子踩好了没有？踩好了，点正，咱投海。想没想？守麦子，李满人。好，换叶子上道。好嘞。慢，大哥，您得让兄弟露一手吧。这档差事，你就交给我吧。好，我看行。双龙兄弟，这可是你挂柱上山踢出的第一脚，打出的第一拳。承蒙大哥让兄弟挂柱，兄弟怎么也得给大哥来点见面礼，不是？好，四梁八柱都给我听好了，这回都得给我亮家伙，只要是双龙兄弟的枪一响，都给我往死了砸，听见没有？听见了。兄弟，今天做寿的人是干什么的？二当家的，是个放高利贷的，不知道坑了多少人家了。大哥，这趟差事用不了这么多人。这位二哥哥跟我走，再加两名兄弟，这样可以为山上节省子弹。好，尿性。兄弟，这趟活干好了，回来我送你一个亮果。来，把大哥的喷子也带上。弟兄们，准备好了没有？准备好了。
双龙兄弟，可以上路了。大哥，您就请好吧。我们走。你多少钱啊？便宜了，便宜了，一块。干啥呀？那么贵？这货好。太贵了你。威嫂，是林先生啊，难得您大驾光临，请，请坐，请坐，您请。高阳，哎，倒茶。哎，你这是？啊，我这是买点槽子糕。哎，林先生啊。这是我们的特产，来尝一尝。哎，慢慢吃，慢慢吃啊！来喽，威嫂。这几天小镇有些不平静，对吗？这我倒没觉得，这几天我一直在瞎忙。有人杀了我们几个士兵的事情，你也不曾听说？嗯，这我倒是有所耳闻。听说是个外乡人干的。嗯。那定准是个外乡人，咱们这的人对帝国都很忠心呐，都是大大的良民。听说这个人的武艺很高，他杀了我四个人。嗯，魏嫂，你认为他会跑到哪里去？他会去哪里？不过咱这地方他也不大呀，他会去哪里呢？魏桑，我们算是朋友，对，请你帮我分析一下，拜托。难得林先生看得起我，我是这样想的。你说他武功很高，身手还不一般，说不定他跑到别的地方去了。他还背着一个受了伤的姑娘，难道他会飞？啊，是这样啊。那也许他没离开此地。你是说？他也许还在这儿，也许，那就应该好好查一查。做生意，你这店可就别开了啊！做生意得讲究诚信啊！你这修的啥玩意儿啊？哦，哎，对对对，老板娘，我这有客人。
有客人咋的呀？你有客人你也得讲究诚信吧？哎，这表啊，你得给我重修啊。嗯，好好好，我给你重修，我给你重修。我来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日本的林先生，林先生，这位是八里香酒馆的老板娘。哟，林先生啊，哎不，林先生好。哟，这不还说呢吗？今天呢，我那店里啊新进了好多那个驴肉呢，哎呀，那叫一个香啊！林先生，要不我带你到店里去尝尝，我可以给你免费。谢谢。呀，这林先生懂中国话呀？哦，对对对，林先生可不是一般的日本人，他对中国的文化很有研究。林先生，这样吧，我带你到老板娘的店里去。走，魏嫂，别忘了。改天有空，到我那儿切磋棋艺。告辞。林先生，您慢走。哟，林先生，那你有时间可一定到我们八里香酒馆啊，我可等着你啊。再见。哎，再见。再见。哎，诸位，今天是老朽的70大寿。承蒙各位前来捧场，大伙儿一定要吃好、喝好、玩好、乐好。好，祝刘老爷吉星高照，寿比南山。寿比南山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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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开始唱吧。老哥，在咱这谁也能比得上你呀，姑爷是咱这响当当的大团长，少爷又刚从东洋回来，这可是咱刘家的鸿福啊。爹，听说刘露回来几天了，怎么不见他回家呀？你们呐是不知道，刘露那小子可出息大发了，听说和日本人上层还有来往。他这个人呐、那叫个忙，咱们呐不挑他这个理儿。那好啊，现在咱这是日本人的天下，闹不好咱得托他的鸿福呢。嗯，说得好，是这么回事。来来来，大伙吃好喝好啊。哎，咱们看看二人转。小掌声啊，哎呀，好好，来来来来，大伙吃吃吃吃吃吃吃，轮番到。怎么，我姑爷没回来？电云呢？回夫人的话，团长身体不适，至今还卧床不起。他得什么病这么快？我刚回娘家两天，他就有病了，不行，我得看看去。哎，夫人，啊，就军营重地，您去恐怕不太方便吧？走。再说，您放心，有我们呢。老爷子，给您拜寿了。啊，怎么拿这么点礼呢？这也太没面子了。事先不说好了吗？要拉一车的吗？贵夫人的话，团长确实是想拉一车的。可日本人封锁了县城，任何人不准出入，所以日本人不让你们进，你们就不敢进了？那你们枪是干什么的？夫人说的是，团长也正是为此而身体不适。川島君。はい。これじゃダメだよ。生きた人間じゃない。精神の練習にはならないよ。劉陸は来たか。お、すぐです。私のところに来てくれ。はい。小妹接来呀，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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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
老哥，哎，这个路还有多远？还有一个时辰吧。那大家打起点精神来。都是人！高阳哥，我真的不想走。师父说了，你这样不是个办法。那小鬼子看得可紧了，不走不行。那高阳哥，你跟师父说，我也跟他学修表。师父说了，你先去医院，医院的郑大爷会告诉你的。那我也不愿意走。你在医院不还能学点医术吗？那我在这儿不也能跟师傅学修表吗？我咋就跟你说不明白呢？要不你自己和师傅说去。反正我把这儿当家，师傅是我爹，你就是我哥。我们也没说不是啊。你现在先走，等回来的时候什么事儿都好说。说来说去我还是得走。其实我们也不想让你走，可这不是没有办法吗？孩子，师父，来把衣服换上啊。男呢？这是我的衣服。现在外面啊，到处的在抓受伤的女孩，你的标签在头上呢，快换上吧。啊，师傅都为你考虑好了，快换上吧。换上男装啊，就可以戴帽子，戴上帽子，那头上伤就藏起来了。换上吧。师傅，孩子，听话啊。啊。郑大爷，这是我师父给您的一封信。放心吧，孩子，到了我这儿和你师父家没什么两样。先这样吧，一会儿我带你去见个日本大夫。什么？你要让我去见日本医生？先跟他学学医术，以后的生活就有着落了。你好，咱们认识一下，我是松岛医生，你呢？我叫严峰。今年多大了？18岁。不要害怕，以后时间长了你就会了解我的。你的情况郑院长已经跟我说过了。你很苦是吗？嗯。你念过几年书？我没念过书，不过我还认识几个字。做医学光认识字是不行的。这有几本关于医学方面的书籍，中医学，你们中国的医书。这本是关于药理方面的，你拿回去看看。最近有没有买给他补上药品？没有。那好，如果有向国军禀报。松島先生、最近外傷で病院に来た人はいますか？ないです。
彼は誰ですか？永生。